大家看一下我这两盆虎皮兰，这一盆呢，从来换盆呢都没有分株，只是给它换上一个更大的花盆啊，越换越大。现在呢，非常健壮的，满满的一大盆，非常霸气的，给个前景啊，大家看一下，大家看一下这效果，这几盆。所以说呢，养护虎皮兰非常简单，最关键的还是养分足。一直以来呢，我都是放这个芝麻饼肥，40天买一小把放在啊盆土里面就行了。平时呢只是浇浇水，放在阴凉通风良好的位置，大家看到了，非常健壮的。好了，喜欢虎皮兰的花友们，我们一定记住选择合适的花盆，不要太大的，浅一点的。第二个呢，选择沙质土。第三呢，就是养分了，我们可以用这个做底肥，或者是啊平时追肥也可以的。养护虎皮兰最关键的还是养护环境够通风啊，有散射光就行了，不要强光。好了，喜欢虎皮兰的花友们啊，就这么简单养护啊，再见。